舍乾隆等一回，这就是著名的《白蛇传》里面的主题曲。随着这部剧多次的重播，这首歌也成为家喻户晓的经典的歌曲，是无数70后、80后、90后的回忆。今天就为大家盘点四个非常好听的版本。只为这一句啊哈，断肠也无缘。在某节目中，赵雅芝和叶童重逢，现场合唱《千年等一回》，满满的都是回忆。你还记得那时的许仙与白素贞吗？大家一起来回味一下吧。凤凰传奇，在王牌对王牌的舞台上，凤凰传奇画风突变，与欧阳娜娜合作演唱《千年等一回》，引发全场大合唱。梨花一开口比高胜美还完美，这时又要火一首广场舞歌曲了呢。雨心水风流泪，梦残影情有缘美，西湖的水我的泪，我情愿和你化作一团火焰。他们的版本简直颠覆了很多人对这首歌的认知，金玟岐高音一如既往的稳，李玉刚的戏腔唱法更绝，一开口便激起男生的鸡皮疙瘩，汗毛直立。表演完毕后，其他歌手赞不绝口。在某节目中模仿白娘子，并且演唱了此歌，一身白衣装扮也太美了吧！一开口唱的也是十分甜蜜，唱出另一种感觉，温柔中带着刚毅，满满小时候的回忆。为这一曲啊，断肠也无缘，雨心碎，风流泪，梦缠绵。本期节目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小伙伴记得关注和转发哦，拜拜。